迄场战争改变台湾的命运，到底迄场战争，咱的历史有着啥物件？在十九世纪下半期，中国跟日本同时面对西方列强的挑战，两个国家都开始自强运动。中国叫做同治维新，日本叫做明治维新。日本明治维新的口号，我最脱亚入欧，脱离亚洲要进入欧洲。日本排除给你发生，严谨维新法律、政治、经济。所以日本明治维新也具体内容，议会政治、君主立宪、设小学校、国民义务教育，中国排除给你发生，都是研究轮船、铁路、造炮。你说呢？同治维新的口号，船坚炮利，是以之长计以制夷。结果，1894年甲午战争，中国战败。1895年签订马关条约，割让台湾。这场选举到底你的思想，我们学到什么？我来大家讲，船坚炮利不足以挽救中国，更重要的是思想、文化、制度。国家之力量在国民全体，有什么样的国民，就会选出什么样的政府，就要出现什么样的总统。所以，这场选举，我把它定义成，这是改变台湾政治文化的运动。九十年前，蒋渭水同你讲，如果你要改变台湾人的思想跟文化，这社会运动未成功。这场的选举打到现在为止，为什么咱阁会使赢面？因为这场选举不是干呐单纯的选举胜败而已，搁太个重要诶！这场的选举来改变咱台湾人的思想跟文化，来带进新的精神、新的文化、新的政治。